台湾人爱买境外基金，根据境外基金资讯公告平台的数据，到八月底啊，国人共计投资境外基金达到3.5兆台币，金额相当的大。但是细看今年国人持有的金额最高的前10档基金，近一年的投报率大多不理想。尤其不少人投资以南非币计价的境外基金，更是在汇率上惨亏啊。欢迎收看 Today 大头家，我是阮慕驊。理财就是买基金，不少人首选呢就是境外基金。今年八月底为止啊，主管机构共核准了40家的境外基金总代理，总共有63家境外基金的机构。那总计呢有1012档境外基金上架，台湾自然人加上法人持有境外基金的金额啊，共计3.55兆。那其中赫赫有名，在上千档境外基金中，国人持有总金额第一名的联博全球高收益债券基金，这档热销的固定收益型，国人就持有了将近3900亿。那这档基金总规模是5900多亿，国人呢占比就达到了65.3%，近逼法定上限的70%。那国人持有总金额上千亿的境外基金还不止这档啊，还包括了安联收益成长、联博美国收益、富兰克林坦伯顿全球系列的新兴国家固收，这些基金呢都破了千亿的规模。那总计前十大基金国人持有的金额就上兆了。但细看这10档基金啊，近一年来的报酬率竟然只有3档是正数，其他全部赔钱。其中呢，赔最多的是丰裕汇理基金新兴市场债券，一年来亏了12%。那联博全球高收益债券同期间呢，也亏了6.5%。那十大基金中表现比较好的是，一年来有8%报酬率的安联收益成长。那境外基金绩效不佳的问题啊，还不止于此了。那南非币今年以来暴贬，那国人持有境外基金中币别统计第二大的货币竟然就是南非币。那境外基金国人持有第一大的货币当然是美元，但是今年呢台币对美元猛升呢，年初至今台币已经升值了将近4%了，那美元换回台币多少会有损失。但是麻烦的其实是南非币，那国人总计持有2600多亿的南非币基金，今年南非币对美元就贬了20%多，汇损情况可以说是相当严重。南非币近期有见到回升，但是呢，未来动向不明，投资人现在卡在台币强势，赎不赎回都是难题。那过去一年来，全世界金融市场巨幅震荡，近期美股又开始走跌，新兴市场国家经济的成长跟债务问题，在双头夹攻之下，明年的命运如何不可得知啊。那境外基金现在目前最好是以定时定额的方式长期持有，才能以时间归并一定的风险。请您看完之后按赞、分享、加订阅，也请您赶快去订阅 Light Today 的官方账号，这样每天重要的新闻以及我们的节目就能推播到你的手机里去了。如果你错过我们今天的节目播出也没有关系，您只要到 Light Today 的理财栏目里就可以看到我们所有影片。Today 大头家天天带您掌握最新的金融脉动与财经趋势，我是阮慕驊，我们明天见。